物业群里忽然出现一份蹭网通知，我家没交网费，因为宝宝不能染上网瘾，但工作及娱乐需要，偶尔要用网，因此请各位邻居共享。我家上网时间为晚上的9点到11点，这期间请共享的邻居不要使用网络，以免网速过慢。我会添加本层的邻居为好友，请迅速通过，并将网络密码发给我。是901的住户发的，而我家在903，他果然申请加我好友了。我直接拒绝，并回复：女娲捏你的时候是不是多给了一层脸皮？真厚。下一刻，门铃响了。通过门口监控，我看到一男一女气势汹汹地站着，女人叉腰大吼：开门！你什么意思？快点，我老公有个文件要改，现在就你还没睡。好家伙，颠公颠婆齐上阵啊！我打开语音对讲，阴阳怪气道：要不你们进来，我给你们切点水果，沏点茶，再开着空调，在我家改完再走啊。男的一听乐了，小声道：我靠，还有这种好事？女的倒机灵些，一巴掌扇在他脑门上：你蠢啊，他在说反话听不出来。说完，两人又一起把我们拍得咣咣响。快点，把 WiFi 密码交出来，11点之前他必须改完上床睡觉，不然睡不够8小时，对身体不好。这俩人无耻的理直气壮，倒把我给气笑了。我一边打开短信界面报警，一边用监控对讲和他俩对峙。行啊，记好啊。我看到男的赶紧拿出手机，似乎是调到了连接无线网络的界面，密码是9014SB。画面里，男人的手指跟着我的语速按了6下，然后嘀咕说密码错误。女的又给了他一巴掌，他骂咱俩呢，你真是蠢货。网上说的是真的。很多人其实智力不正常，但是生活能自理，所以一直被当正常人。门外的卧龙凤雏现身说法来了，女的还不放弃，不断拍打着门，让我把 WiFi 密码给他们。这到底跟我有啥关系？工资是分我一半怎么的？这时我听到门外开始嘈杂起来，警察来了！女人跟见着救星似的。哎呀，警察同志，您可来了！警察一愣，你报的警？我连忙开门，是我报的。然后我添油加醋，跟竹筒倒豆子似的讲述了前因后果。2名警察和跟上来的保安听完都有些无语。女人却仿佛受害者似的诉苦道：警察同志，邻里邻居的，互相帮帮忙怎么了呢？他不光冷血无情，还辱骂我们，我听说骂人也是犯法的，你们快把他抓起来。看得出警察在努力控制不翻白眼，他严肃道：现在已经是晚上10点，你们在这里大吵大闹属于扰民。至于网络问题，人家没有义务免费共享给你们使用，你们尽快自己去办理一个好吧。然后他又看向我：姑娘，今晚你就借他们用一下，解个燃眉之急，明天你密码改掉。我不情愿，但也不好再拒绝，只得把密码给了卧龙凤雏。你们俩以后不准因为这事骚扰别人了。最后交代一句，警察和保安散去了，我也赶紧闪回家，关紧大门。西西，你快点改文件去，我趁机把最近在追的剧看一集。白天在公司看的一点都不过瘾。隐约听着男的嘱咐他别用电视机看，太吵。女的好像没答应。5分钟后，我家 WiFi 瞬间新连接了4台设备，分别是2部手机、1台电视机和1台电脑。我福至心灵，连忙打开了屏幕镜像功能，开始对着那台电视投屏恐怖片，投个几秒又取消，如此反复。门外响起不算清楚的尖叫声，然后我立刻改掉密码，美滋滋睡觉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在门口碰到了刚回家的902住户，是个跟我差不多年纪的女生。视线对上，她主动开口：姐妹，那2口子加你没？我苦大仇深地点点头。她立刻一副我懂你的表情，看来她也没被放过。她自我介绍叫乔珍，工作需要3班倒，昨晚上夜班，勉强逃过一劫。我一朋友是附近小学的老师，教他家孩子，他们2口子是老师最害怕的那种家长。说着，他打开手机给我看了几段聊天记录。这2人，一个叫张伟，一个叫王丽，他们的儿子叫张王龙南，不是复姓，却给孩子起4字名字。而随意截取几句他们给老师发的信息，都让我直呼好家伙。老师，我家龙南今晚回家尿有点黄，麻烦你在学校督促他多喝水。下面还附了张实拍图。老师，为什么龙南的课本有缺页？你发的时候没检查吗？这有点针对我家孩子了吧？老师，龙南不喜欢吃熟葱，请你跟学校食堂说一下，换成姜蒜爆锅。我看得有些头皮发麻。901那一家子是刚搬过来住的，看来以后的日子不是很好过了。我俩还在那低着头沉浸式蛐蛐，一道尖锐的女声传来：903的，昨晚你故意的是不是？是尿黄吗？那咋了？我冲他翻了个白眼，他表情扭曲一瞬，又看向902：你怎么不加我好友呀？把你家 WiFi 密码发我。听说你上晚班，刚好晚上也不用网，闲着也是浪费。乔真倒也不客气，你家白天没人，我下了夜班刚好去补觉行吗？闲着也是浪费。王丽眼睛一瞪，看看你俩哪有个女人样，在这里胡说八道，长得也干瘦干瘦的，一看就没有生儿子的福相。我也双手叉腰，哎呦喂，你这小嘴儿抹了开塞露了是吧？话音刚落，张王龙南晃悠着出来了，跟我的刻板印象一样，他是个圆滚滚的油腻胖小子，嘴里叼着根烤肠，走了几步嘴一松，长掉了。只见王丽赶紧捡起来，几口嘬掉了灰尘，又塞回到他嘴里。我和乔真看傻了，好在他赶着送太子上学，没再跟我们纠缠。电梯门关上，我俩面面相觑。他问：昨晚你给密码了吗？我无奈点头，跟他说了来龙去脉。他了然道：哎，但这也不是长久之计啊，他还会再来要密码吗？到时候我们咋办？走一步看一步呗。吃过晚饭，王丽还真来了。
但不是要 WiFi 密码，而是要我家门锁密码。他说有亲戚要来，他家住不下，让我和乔珍把房子给他们借住一下，白天我上班住我家，晚上乔珍不在家，住他家。好大的脸，容得下千山万水。他在门口想了会儿，又跟妥协了一样，施舍道：哎呀，我们也不白住，一天给你们20还不行吗？这么多，我哪花得完呀？赶紧走，不然我还报警了。我下了逐客令，没想到他耍起无赖了。你不借住，我只好让我家亲戚打地铺，住走廊上，到时候你别嫌挡道就行。说完，他回家先拿出来几个尿壶一样的东西，放在公共走廊的角落里，其中一个就在我家门口。我算是明白了，他跟我杠上了。你家来人是吧？我家也来人。刚好白天我妈跟我诉苦，爷爷去世后，我那暴躁奶奶跟他和我爹住一块，成天给他立威，婆媳矛盾与日俱增。我一个电话打回去，妈，把奶奶送来，跟我住一块。75岁，正是闯的年纪。我奶就这么说吧，我爱和她一块吃鱼，因为她呀会挑刺。超雄老奶驾到，统统闪开。这个称呼我奶超爱。我告诉她，网上把她这种有脾气的奶奶称为超雄老奶。她乐了，连连拍手。好，我喜欢，超雄就是超越雄的。我爸第二天一早就开车把奶奶送来了。我下楼接她，刚搬下来奶奶的行李，我爸一脚油门就没影了，生怕我反悔似的。冤家路窄，在电梯口碰上了王丽母子。我和奶奶先进，那娘俩后进。张王龙南站我前面，也不知道他几天没洗澡了，臭得我不敢喘气。每一次吸气都是一场豪赌。没想到一旁的我奶直接激情开麦：操你们妈的，你们娘俩挖大粪去了吗？臭死我了！这辈子没洗过澡，也不至于这个死味，比我老头子死了3天还他妈顶。给王丽吓了一跳，连忙捂住张王龙南的耳朵。他很抗拒，往后一躲，刚好躺到了我胸口。如果第一下他是无意的，那之后的几下磨蹭就绝对是故意的。我用膝盖狠狠顶了他后背一下，他嗷的一声闪到了旁边，猥琐却阴狠地瞪着我。刚好电梯到了9楼，一行人下去，离开了监控视野。我奶看出不对劲，警惕地看着我。咋了妮妮？我将她护在身后。没事奶，小逼崽子敢吃我豆腐，你往后站，别碰着你。说完，我扬起手朝着张王龙南扇过去，被王丽稳稳地用脸接住了。不是，你有病吧？碰你一下就说我儿子吃你豆腐，你可真把自己当回事，个赔钱货还想动我儿子，搞不清自己的地位。说着还抬起手想回扇我，我奶直接冲过来，一巴掌呼在了他另边脸上。你骂谁？儿子了不起？不就多了那2两肉？我看没了你还敢嘚瑟不？说完，他老人家从自己的布袋里摸出了一把小剪子，这是我奶的陪嫁，功能多样。他平时用来剪脚皮、剪指甲，还剪线头、布料、头发，而此刻他要用来采摘辣椒。王丽脸都吓白了，护着张王龙南，并掏出手机说要报警。我奶不屑地笑了，呵，曹，警察局我熟，我特么进去的次数比你老公进你都多。然后他拿出来身份证，在那娘俩眼前晃了晃。太好喽，我75岁了，咋了？你俩都不用坐牢，不信你抱抱试试。虽然是我亲奶奶，但看到这一幕，我还是暗自在心里感慨道：坏人变老了。王丽也不敢再纠缠，拽着他的好蛋儿闪回了家。我奶冷笑一声，收起了他的爱剪，骂道：怂包。他老人家是这样的，人生信条只有4个字：不服就干。这也是他跟我妈不对付的原因。从小，我妈总教育我要得饶人处且饶人。学校有个男生总是故意踢我，我妈知道后却说，别人欺负你，你不能再欺负回去，不然和那些坏蛋有啥两样。奶奶则直接领着我去学校，让我照着那个同学的样子踢回去。你尽管放心踢，奶在这呢。有人撑腰，我鼓起勇气，狠狠地踢向他的腿弯。那个男生吃痛地跪了下去，看向我的眼神是惊恐的。回家后，我妈大发雷霆，嫌我奶奶不教我好，把我一个女孩变得暴力野蛮。我奶更是大发3倍的雷霆。你好，你特么让人踩脸上一脚，还给人擦鞋。不管怎样，那以后再也没人敢欺负我，又或者说，我不准任何人欺负我，因为奶奶说，谁敢欺负你，从第2次开始都是你允许的。奶奶十分好斗，从来不受气，有气就撒，有仇就报。他说，人都是欺软怕硬的主，只要对方不是精神病，谁敢在你头上拉屎，就得以牙还牙，拉坨更臭更大的。因为不内耗，他到现在身体硬朗，一口气上9楼不费劲。而我妈更年期一到，焦虑症便找上了门，暴瘦30斤，每天都陷入负面情绪，无法自拔。他俩都是我爱的人，但我无数次希望我妈要是能跟我奶一样就好了。虽然大家都说我奶像土匪，我妈则是善良贤淑的好儿媳。对此，我奶认为他们算个屁，也敢来评价我。此刻，我奶边躺在沙发上玩斗地主，边跟我吐槽：妮妮，你让我来，我甭提多高兴，和你爸妈根本住不一块，特么我打会儿游戏也管。我额头直冒冷汗，奶呀，您动不动玩到半夜3点，还充了不少钱，确实得管。正说得开心呢，外面忽然熙攘起来，听着好像有不少人在走廊。我忽然想起来，搞不好是901家亲戚来了。我凑到猫眼上一看，差点瞎掉。一个男人竟然在大庭广众下用尿壶，不是，你们能注意点吗？这是公共场合。等他穿好裤子，我拉开门说道。王丽斜我一眼，你让他们住你家，不就没这些事了？来人貌似是父子俩，直勾勾地看着我，让人发毛。年轻男人竟然再次拉开裤链，咋了？没见过啊？让你见识见识啊！惊得我连忙回身，这901的亲戚怎么也这么不正常？身后响起那一家子人不怀好意的笑。
这时，跟在我旁边的奶奶惊呼一声：“卧槽，怎么给我微信封了？”我顺着一看，还真是。你干啥了，奶？奶奶一脸无辜的指着年轻男人。我拍下来发我姐妹群里给他们看看，怎么给我封了？我笑疯了。奶呀，你这是传播淫秽色情，不封你封谁？被拍的男人差点裤子都忘了提，跑过来质问我奶为什么拍他。就拍你，你脱了不就想让人拍的吗？说完，我奶指着外面的铺盖行李喊道：“要死了哇，要饭都不愿意上街上要，赶紧拿走，不然明天我全拿去回收站卖了。”我也配合，不然我就打消防举报你们乱堆杂物。那父子俩当天就把走廊的东西清空，不见踪影。王丽堵在我家门口骂了好半天：“你们是人吗？我老家亲戚好不容易来一趟，你们就这样把他们逼走了？他们是农村来的，生活习惯不好，你们就能歧视他们了吗？”我正在帮我奶染头，没空搭理他，回身找夹子的功夫，老太太不见了。接着听到门口传来嚎叫，赶过去一看，我奶的天然无刺激植物染黑发膏水灵灵的抹在王丽嘴上。尼玛的，我咋早没认识你个玩意儿，这么会叫唤，当初就该让你优来给我老头子哭丧。然后他老人家潇洒回身，关上了门。此后的好几天看见王丽，他都戴着口罩。我跟奶奶讨论，他会不会就此收敛？奶奶斩钉截铁的摇摇头，他呀，不见棺材不落泪的，因为我就是这样事儿的。果然3天后，我被领导约谈了，竟然说我生活作风有问题，和已婚男子暧昧不清，被人家妻子举报了，并呈上了罪证，厚厚一摞打印好的聊天记录，昵称和左侧的头像跟我微信一样，右侧头像是个篮球明星。我最近聊过天的异性只有外卖小哥，还是奶奶要喝的芋泥波波洒了，他给我转钱赔偿。而我最近得罪的人，显然就是901那家了。我想起来，前些天发了几只帆布包，印着公司的名称。最近我通勤一直背着，有回在电梯上碰到901一家，张王龙南还一个字一个字的把包上的名称读了出来，所以他们知道我在哪上班也很正常。造黄谣这种手段低劣却好用，领导害怕公司会发生大婆怒打小三的场景，也怕他会去网上发酵，造成恶劣影响，委婉的劝我主动递辞呈。我再三解释过后，他依然坚持这个处理策略，还假惺惺的说等事情风头过去，欢迎我回去。我是什么很贱的人吗？这种不分青红皂白就知道一刀切的烂单位，不留也罢。离开公司，我直接找了个律师，给了他2起案子，起诉张伟和王丽诽谤，以及跟公司劳动仲裁。那些聊天记录我仔细看过，也找专业人士鉴定了，得出了一致的结论，这不是 PS 出来的。而那个球星头像，我也找到了主人，物业群里的张伟用的便是。那些记录时间跨度很大，造假难度高。以上种种，我有了一个大胆的猜想，张伟真的出轨了，还和对方联合诬陷我。我大概有了思路，欢快的往家赶。还在电梯里，我就听到9层的走廊传来我奶的咒骂声。我暗叫不好，他是不是又跟901家吵起来了？他虽然战斗力强，但毕竟也是个70多岁的老人，我不在身边，还是怕他吃亏的。电梯门一开，一个姑娘哭得梨花带雨，我奶唾沫横飞。902的乔真义愤填膺地站在那儿，这架势看得我一阵绝望。1层楼就3户，我们这是把另外2户都给得罪了？但仔细一听，我发现奶奶竟然是在安慰那个哭泣的女孩。你没错，你哭啥？都是些操蛋玩意儿，拿小姑娘开刀。女孩叫彤彤，是乔真的闺蜜，也是张王龙南的前班主任。为啥是钱呢？因为她被王丽举报的丢了工作，理由竟然跟我如出一辙。王丽认为她勾引张伟，由于王丽总是一副太子妈的姿态，天天找彤彤的麻烦，还总不配合教学安排。张王龙南数学比语文好，王丽就让他在数学课上看作文精选，把语文成绩追上来，搞得其他学生也效仿，各科老师都反赶上他班的课。彤彤不得不耐着性子找王丽沟通，却被他喷了一通，说他什么也不懂，就是想害他儿子。听到这，我插嘴问道：“张王龙南学习怎么样？”说实话，他要是学习好，我真的会不平衡。彤彤无奈的扶额，数学勉强及格，语文常年20-30分，英语看能蒙对几个选择。就这还有抢救的必要吗？跟王丽实在无法沟通，彤彤只好去找张伟。他是孩子的父亲，看着似乎也正常点，比较好说话，却不想彻底捅了大娄子。彤彤就发了一句：“张王龙南爸爸，针对他近期在校表现情况，需要跟您沟通下，您方便吗？”被查手机的王丽看到了，直接闹到校长那里，说彤彤勾引学生家长。这不是彤彤第一次被举报，校领导未必不知道错不在他，但觉得他性子软，压不住这种神经质家长，也是委婉的劝退了。听完故事始末，我奶拉过我的肩膀，看着彤彤，可惜你不是我带出来的孩子，我家妮妮碰见这种事就不能叫人拿捏了，非得让那2口子吃不了兜着走。我汗流浃背了，怯怯地看向奶奶，奶我也被离职了。奶奶气得眼珠子都鼓了，倒反天罡，我年轻那会儿都是让别人丢工作，到了你还被人整得失业了。我告诉你江妮妮，我丢不起这人，你得把厂子给我找回来。那是必须的，打蛇打7寸，回家的路上我早就想好了招数。张伟怕王丽，更怕王丽知道他出轨的事，收拾他就得查出来真正的第三者，剩下的王丽自会去办。而王丽把儿子和老公视作天，能打败他的也只有他俩。至于张王龙南，他生在这种家庭已经是上天最严厉的惩罚了，现在还多了彤彤和乔真2名外援，优势在我。于是我交代众人，奶，我给你买1000块钱的欢乐豆，再给你买把躺椅，您傍晚坐走廊玩斗地主就行。彤彤，咱俩出去找工作，顺带找人。第2天傍晚，我奶乐颠颠地跑到走廊上开始玩游戏。
我在旁边坐着处理文件。张王龙南放学回来了，看到奶奶手里的手机，两眼冒光，步子都挪不动。王丽见了，如临大敌，走到我奶跟前，指责道：“你怎么能在我家孩子面前玩游戏？他眼馋想玩怎么办？”我奶嘴一撇，把手机递出去：“给你玩。”张王龙南刚伸出手，就被王丽打了回去，然后他被赶回了家。王丽留下，用食指指着我奶：“我命令你，赶紧把手机收起来，以后不准这种垃圾玩意儿出现在我儿子眼前。”我都替他捏把冷汗，竟敢跟我奶用命令这个词。奶奶把手机往兜里一揣，抄起椅子旁边的鸡毛掸子。起初我不知道他为什么非得拿这么个玩意儿过来，原来有妙用。王丽到时去，看到鸡毛掸子的一瞬间，撒腿就跑。奶奶又开始叽里咕噜骂了，敢命令我什么东西？爷爷活着的时候，有次跟奶奶说，去给我摘几个柿子吃，甚至都没用命令这个词。奶奶直接去园子里薅了几颗西红柿，放在爷爷背上，用鸡毛掸子敲成了番茄酱。没一会儿，901户传出了剁肉的声音，估计王丽开始做晚饭了。又过了一会，他家大门开了，张王龙南探头探脑地钻了出来。他讨好地看向我奶，奶奶，手机能给我玩会儿吗？此后每天如此，张王龙南偷溜出来玩我奶的手机，奶奶还给他下了个蛋仔派对。对于刚踏足网络的小孩，这简直是裹了蜜的毒药，根本停不下来。1个月后，终于还是东窗事发了。张王龙南意识到手机游戏这么好玩，爸妈竟然不准他玩，于是他认为游戏好，爸妈坏，便天天在家里发脾气，要手机，要家里拉网线，说王丽是坏妈妈，而我乃是天底下最好的奶奶。这天晚上，王丽跑来找我们算账，大人之间的恩怨为什么要牵扯孩子？你们用网络毒害我儿子是什么居心？就因为你们家没有儿子，就暗地里使坏。我和奶奶开始说起了相声。奶奶，儿子，我有儿子，就那么回事，羡慕你干啥？你看你操心的，年纪轻轻看着跟我70多岁老太差不了几岁。我没有不好的网络，只有不会正确引导的家长。奶奶，我们也没有毒害你儿子，你看他现在多开心。以前你不让他接触网络，他和同学都没有话题，大家都不喜欢他。我堵和疏结合才对，一味的堵着他认识世界，没用。王丽破口大骂，我儿子本来开窍就比别人晚，成绩不那么理想，你们还拖他后腿。说到这，他跟想起什么似的，突然破防。哎呀，他今天有考试，出成绩都不告诉我，肯定是没考好。看看你们，把我儿子都带坏了。我和奶奶异口同声，谁说的？他考挺好。我奶告诉张王龙南，成绩进步了，才能继续玩他的手机。这么做并不是怕惹到王丽，而是比起来自己孩子学习退步，其实王丽真正怕的是失去对他的掌控。儿子迷上了网络，却学习进步，喜欢跟爸妈有矛盾的邻居奶奶，这些对于王丽而言是未知，是恐惧。果然，发现孩子竟然不被自己所控，他慌了。回去确认过，张王龙南真的考得不错，他一点不高兴，愁眉苦脸的找回来，头一回用服软的语气对我们说：“姑娘，大娘，我错了，我不该惹你们，我真怕了，我就这么一个儿子，你们不能拐跑他。”我笑嘻嘻的拿出判决书，在他眼前晃了晃。那你知道该怎么做的？他们造谣诽谤我的判决书下来了，罚款500，并正式道歉。这份结果他俩早就收到了，一直装傻充愣，想赖着不管。如今雷劈到自己身上了，他怕我们再引诱他的亲儿子，立刻回家拉过来张伟，一起跟我道歉。我全程录像录音，这可是我劳动仲裁也用得到的证据。那500块也当场给到，奶奶高兴坏了，说好了再给我充点欢乐豆。老太太真是人才瘾大。那天以后901家拉网线了。我早就说过，他们不是怕张王龙南染上网瘾，更多的是享受作为父母对孩子的控制和摆布。而我和彤彤也查到了张伟真正的第三者。彤彤说这是让我别掺和了，我和他家的恩怨差不多也算完了。我倒想玩，可那两口子不想。最近他们看着平和不少，见面还笑眯眯的跟我们打招呼，甚至这天还送了捆韭菜给我们吃，说是老家亲戚自己种的，新鲜。奶奶蹲在地上扒拉几下，一把丢进了垃圾桶。两个蠢东西在里面掺水仙，当我看不出来？这招都是我老太太玩剩下的。水仙和韭菜长得像，不过水仙有毒，不能吃。奶奶以前在自家菜园种韭菜，结果被邻居偷了，她一气之下把韭菜全换成了水仙。那晚的救护车灯光久久照亮了奶奶家的炕头。奶奶说901家受到的惩罚不够狠不够重，所以他们不会彻底死心，极容易死灰复燃，因为他们的本质就是那样，以自我为中心，在他们看来，和他们对着干的人就是在冒犯他们。我是事儿逼，我懂。奶奶嗦着芋泥波波，意味深长地说道。又一次被奶奶预判了。这天物业在小区广场放电影，刚好是奶奶爱看的片，吃了晚饭我就带着她去。人有点多，我怕她被撞着，一直把她环在前面，一不小心我被挤到，有点站不稳，下意识的我抓住了旁边人的胳膊，紧接着手背就传来一阵刺痛，一条长长的抓痕赫然入目。没等我反应过来，女人凄厉的哭声先传了出来。我真是受够了，求求你们放过我们这善良的一家人吧。刚才我竟不小心抓到张伟的胳膊。王丽又应激了，先发制人的撒起泼来。各位业主啊，你们真的不知道我们被他们欺负惨了。先是，他还没说完，奶奶直接往地下一躺。哎呦喂，欺负老人和小女孩了，天理何在啊？求求你们了，别再抓着我们不放了。我立刻心领神会，在有彤彤和乔真的小群里发了信号，计划有变。王丽见状也想躺，奈何人围的有点多，她躺不下去。
只好站在奶奶身边。他们教唆我家儿子玩网游，好好的孩子成了网瘾少年。在场的有娃家长很多，一听立刻共情起来。哎呦，怎么能这样啊，祸害别人孩子！最讨厌这种人了，我在家管孩子管得好好的，一出门看到那些刷短视频、玩游戏的，就走不动道。我也不甘示弱，他们强行蹭我家网，不给蹭还带亲戚来骚扰，还污蔑我，害我丢了工作。其他的打工人听到也加入了谴责大队。我就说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，我看80%是他们自己管不明白孩子，赖到人家身上。现在找工作多难啊，给人整失业了，真缺德。我家孩子和他家孩子一个学校，确实很难惹的一对家长，有个老师都被他们逼得辞职了呢。见风向有变，王丽狗改不了吃屎，又开始污蔑我。要不是你存心勾引我老公，我能去你们公司举报你吗？就在刚才，他还趁人多摸我老公胳膊呢。此话一出，氛围变了，大家的表情都变得暧昧起来。有人小声说，确实看到我摸张伟了，我就在等这个节点呢。连忙趁机喊道，勾引她老公的另有其人，不信你们看大屏幕。物业人员都跑出来吃瓜了，放电影的事被搁置了。乔真和彤彤趁机溜进去，把我们这些日子搜集到的证据用电脑投在了大屏幕上。蛛丝马迹还是从交到我公司的那份聊天记录里发现的。据我分析，这是真的聊天记录，只不过被移花接木了。里面提到了一些地点，在地图上一查，发现都是一家公司周围的便利店、饭店之类。想必那就是张伟上班的地方。我和彤彤假借面试之名溜了进去，果然看到了张伟和一名女同事暧昧不清，不是偷偷拉个小手，就是躲在茶水间亲个小嘴儿。区区半天，素材便收集满了。原本我们是打算找个合适的时间单独找王丽摊牌，没想到他非得把事情闹大。张伟和女同事在茶水间的身影出现时，他疯了，一脚踹到了他最重要的地方。张伟吃痛的跌倒在地。你不是说只是找别人做的聊天记录吗？合着跟我玩真的？你都多久没亲过我了？原来在外面亲别人，去死吧你！我奶一个咕噜爬起来，拉着我就钻进人堆里。快走，小心别溅到血咱身上。王丽还想再踹，张伟一个翻滚躲了过去，并且回骂道：这怪得着我吗？就赖你个母老虎，控制狂，天天说我没本事。他不一样，他只会夸我厉害。这时，一个小孩忽然在人群里喊出了声：哇，这不是张王龙南的爸爸妈妈吗？叔叔阿姨，你们别打了。有人低声笑了几声，说了句：这什么名啊？张王龙南察觉到大家的嘲讽和父母的不体面，哇的一声哭了出来。我讨厌你们。事后，他俩又在我们这层走廊大打出手。张伟说要离婚，带走儿子，王丽不肯，并态度猛转，说他只是犯了全天下男人都会犯的错，是他那天情绪失控了。然后他俩就这样和好了。挺好，颠公颠婆就该锁死，别放出来祸害别人。张王龙南坚持要搬走转学，否则就离家出走。毕竟901这一家子彻底在小区里社死了，他们不搬也不行了，只好把房子低价挂牌出售，灰溜溜的连夜搬走。我的劳动仲裁也胜诉，赔偿金悉数到账。我要拉着奶奶去买个按摩椅，省得她玩手机太累。奶奶却拎着小包袱和鸡毛掸子从房间里出来。我要回老家了，还是老家自在，跟你们年轻人住不到一块。你记住了，丫头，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。人若犯我，我必犯他祖宗18代。我眼睛一酸，这才迟钝的反应过来，奶奶肯定是知道我在这有麻烦了，才同意过来。她是想替我撑腰呢，像小时候那样。正想抹眼泪呢，她又说，但是这个按摩椅该买的买，我回老家也用得上。我哭笑不得，立马在网上下单，地址填了老家的。奶奶回家后的第3天，我爸发来一条视频，难得一见的，他和我妈婆媳融洽的并排坐在湖边。一点开，我差点把早饭喷出来。我奶竟然在叫我妈骂人。哎呀，不对，你的重音应该放在第1个字，不然人家以为你真在问候他母亲呢。算了，你刚入门，摸不到精髓也正常。我妈在那里用4个声调分别练习了国骂，说完自己乐了。您别说，骂人真爽，胸前的郁积的怨气都散了不少。爸爸的话外音传来，妮妮，爸爸怎么觉得背后凉飕飕的？我意犹未尽的又看了几遍视频，爸爸呀，您的福气还在后头呢。完。